若不嫌弃，我们三人结为金兰姐妹，告好啊！这玉茹姐姐她就叫玉茹，我怎么就是叶姑娘？<笑>韵儿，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其实我挺羡慕秦姐姐的，你可以上阵杀敌，就像我祖母年轻的时候那样。 你祖母以前也是女将军，嗯，我祖母积极便带兵打过胜仗，可惜在桃李那年就为人欺母，便再也没有上过战场了。你祖母难道是戍边名将梁清玉？梁清玉是我祖母的闺名，秦姐姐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当然知道了，我打小听她的故事长大的。 我立志为军中效力，就是受她鼓舞。真没想到，居然能和她的后人结为姐妹，当真是得偿所愿了。只不过我差太远了。哪会？这梁将军的骨血定然差不了。就是，我们三姐妹都不会差的。来，喝酒。差不了，喝酒，喝酒，来。